尽量不要说话。改个模子，他原谅自己了。全程的有问题，放下来看着你们的中间比较少的环节，他们挡住了。
走走。交给我，交给我，给我。OK OK。谁给的？你等一下装那个里面只需要锁几个螺丝就可以，不要锁那么多，是吧？拆开。装我们那个，反正是拆的。好、啊。送给他。嗯。我在开会，我在开会，发信息晚一点，好。注意这里，注意这个硅胶。角落来锁一下角，其他地方不用锁。好吧。这样。这不怎么买。Necklace GPS 四级 GPS
行行行。踩了四个油嘛，这个把个腿放下。先别放回去，放下面。等下一下去找。锁吗？不用锁了。不用锁了。这里不是锁，锁在对角就可以。锁不锁无所谓，不会掉就可以。掉不会掉。这里不动，这里不动，我拍个视频。
先不用，不好意思。Nice。OK。藏起来。我不带水。对对吧，先压着吧。顶住了。对，这个电线顶着了，这个楼梯的位置。把那个五金上面垫点东西，你等下搞了上去又要去换五金，我操！胶布也没有吧？哎，你这搞得太丑了，算了，走了，算了。这不会把黑垫片上面吗？没。对了。嗯。往上一点，再往上一点。这样贴是不合不合理的，这是这担心不好啊，有黑的了。嗯，刚才做的都有黑的了。什么黑的？黑胶布。嗯，这个呢会翘起来。攻到那个崖里面去，怎么伸出来？
妈，我全掉了。嗯，什么意思？掉了，掉一块饼干没？没打开。突然间，这里不是有一个吗？只有一个了。两个。两个锁中间嘛。对，不讲吧。没事，没得的，你这看见没得的？你那个搞不进去的，你那个小了。你们这个铁框是没用的，卡扣嘞，先把卡扣装上去，留着两个。你还要留谁上？你告诉别人装两个，别人到时候只装两个。我操！嗯，不然我又拿了附件不了。放哪去了？我这没有。你都没拿好不好？给你报了个记者。到时候只差两个，妈的！你的视频告诉我就只差两个，然后再拍一下就得行了。视频上好了。嗯。你这个不往里面缩了已经。对，这是空的，到外面不用缩，不用缩，就是。看一下空间，试一下，让它卡进去。废了，还是粘在上面的，这回不能拆。三个，对，对，对，这个是的。